慢点的，这左右都流光的。又下雪了，朋友们，昨黑下的，这都清完雪了。水冻的也得清清，一会儿我要洗衣服了。今天16放水的日子吗？啥日子？放水日子。放水日子。昨天我都该洗头了，我都没洗，我就等今天洗呢。你看下那么厚一层呢，这就清清水就得了，冰都不用整了。本来房顶上都一点雪没有了，你看这昨黑这一下又那么多了，完了又得化的不像样。哎，你那头顶上咋还那些雪呢？啊？头顶上？那嘎达树呢掉。啊。他起早就把雪都整完了，等我起来人整利索了。哎，这多差劲呢，这是。有点干活，你点看着。那大片的你都没用我，这一点还用我，你说这是不是，朋友们？这上也多少又沾了点儿，待会儿就没了。他玩呢，你说这一天，跟闹笑话似的，他这一天。他多差劲，朋友们，你说这飘我本儿都上了。这小雪看看晶莹剔透的，下这么厚呢，原来这上一点都没有了。你看看，开始化了吧？这个点儿就开始化了。挺快呀！啊，我这衣服还没洗完呢。嗖嗖的呀，画上了。搁这画上了。弄不弄？我给你整重了，媳妇儿。你给我整了啊！啊，买重了，现成大片儿，挺得好。你也整它干啥？行，这家伙是真沙楞。我这衣服没洗完，人家撩回来了。撩回来，这不快，刷刷。那我把这个猪肉拿屋去。那个他买冰箱去了，我洗上衣服他就走了，跟我果叔俩去的。这么大会儿，我这衣服没洗完，人家回来了，你说沙不沙楞吧？他说下午送来，要吃烤肉，这不多长时间也没看着我果叔了吗？正好，那不肉不用我就搁下了，待会儿招我果叔来吃一口。是吧？这个他们说也能烤着吃，能吗？那能烤吗？不行吧？朋友们，三文鱼能烤着吃？这个吃，那也不能烤，那也能烤。那就切吧切吧，你们这俩根吃，是不是？我也不知道，我就好像听说能那啥。你听谁说的？我也不知道啊。他还买点实蛋呢，还有这小肠啥的。扒那个葱，大葱还有香菜。哎，你买的大豆腐你要咋吃？我不要吃蘸酱。我说蘸酱吃啊。那热乎呢嘛，那蘸酱吃。啊。没啥吃的，你说咋整？吃肉吃不进去。转过来。吃肉吧还吃不进去，你说没肉没有点肉吧，完了还瞅着还不好看。你说这玩意儿，你说难整不难整？你在外边那个看看话没话头？还热乎。话头倒出来。这玩意儿这拉根儿让他们吃。我俩去选说冰箱是冰柜，这家选的。完了卖那个冰箱冰柜那个导购还给我俩还思考呢。对，就买个冰柜吧。我说冰柜，你说买完还能下午去，咋整？我说冰柜往下午一扔就完。真是话透了。到位了。啊。给小刚打电话了，让小刚也来吃一口。那很快的。在家这些玩意儿，我大姑他俩都不吃，你这孩子自己吃也没意思。烤肉。瞅点啊！刚看完。刚才看完了。木双给小刚打电话，小刚那意思那干啥要吃饭呢？完了木双逗他说的呢，心情不好，想喝两口。完了我在一边喊，我说我俩干仗了。他俩不一样的吗，媳妇？他俩不一样，这是那什么小菌干儿，这个那个这是肉。都备好料了。他俩是一样的，是不是？不一样，他俩是一样的。他俩是一样的。
都搁一块儿就行。拿筷子。拿筷子。还寻我俩真干仗了呢，比如说。没有。啊。你咋知道没有呢？这一天早上你大好给我挠的，还没有呢，再给我挠的。没买啊？你就打听咋没买啊？买了，这是待会儿送。我把这个汤倒了。买啥？冰箱、冰柜？冰箱，冰柜多少钱了没？多少钱都有，啥价位都有。你他看，你就是看多大容量的。那你这冰箱没坏没啥的，是不是？冰箱不行了，那都使着不受使了。对，他要是能使的话，我不就买冰柜的。主要是它不受使的。完还费电，还没有保鲜的。你看，我这听着好像是吃啥呀？吃的呀，烤肉啊，烤肉。烤啊！啊，你那看这俩老太太，我说你做饭呢？我到这买，我说他问哪儿？我说烤肉吗？西海的，那没事。我说我打个电话，不用来。我说我不到啊，我说不你来，咱俩就那是啥玩意儿啊？这个，这是就是牛身上的，这是牛肉。你也不吃？我也不吃，给他们吃，我不吃。红辣鲜的，这是搁辣椒吗？人家腌好的了。腌好的，搁辣椒腌好的。腌好的。那玩意儿我吃。对，他妈这个肉也整进去。都是啊，大姑都整不进去。哎，我这昨天炖排骨完了，吃3块，就吃3块，就吃3块，完了一只啤酒，整冻了。吃不进去，吃点这个吧。那天弄点酸菜，那酸菜吃进去就换样。你大哥不愿意吃酸菜。酸菜喝了3碗，倒俩饼。喝3碗汤是不是？这真是整点酸菜汤，烙点油饼啥的多好。那你大哥不愿意吃，饼也不愿意吃。土豆汤也行。酸菜汤酸的真是好吃。要不这土豆汤也整。这到这里的都。那土豆汤。我这弄个扔那个。扔了。开火，我锅叔来了，个大火。先给我妈烙2个土豆片儿。我老叔一进屋先瞪我。先瞅瞅我妈，拿杯，拿筷子。赶头包。啊。包打电话，超说的也整不明白，也没整明白。没整好使啊。换啥玩意儿啊？就那叫啥玩意儿？什么气？给网上买的吧？你买的啊？这么长的玩意儿，我这顶上。是，我就买回来了。也没整好啊。没整好，它还是显示满水。你那显示满水，我那老叔你都不知道当时它显示啥，上边有，下边有，中间没有。它那么显示的。那是感应器坏了，我这个也是感应器坏了。哎，但是还不像感应器坏了，你显示还是满水。没有。这么干呆子呀？我没有。没有水也显示满水。对，上面开锅了，里面没有水了。那天，那天干什么玩意儿？他洗完头，完我去洗手去了，没水了。他不过水啊？咋的？就那个电感不好使。说那个什么玩意儿太阳能，我家那个时候那段时间也是，哎呀妈，可不好使了。不是别的，就是那个显示器那块儿，我没说吧，上边好几个格嘛，上面那格有水，下边这个有水，中间那格没水。但是我安上完以后，装油就显示满水。你那个显示满水。我老叔那跟网上不一样，我们那换上那个玩意儿就好使了。不行，我有抄了，抄没整明白。整这些玩意儿，那个超哥是强项。先来土豆片，快赶紧把土豆片给我妈搁里头。那玩意我吃。我妈说也不饿呀，这种味儿。那今天吃的是有点早，我刚自己找啤酒去。这个玩意儿往里搁呗，这个肠。对呀。这玩意儿慢。是牛肉是羊肉啊？我也不知道。牛肉。这个我这因为红酒。你们先整点啥先喝的？妈有干豆腐呢吗？大豆腐。大豆腐。干豆腐都有。你天天晚上吃。这两天天天晚上也不吃。你就是往这里豆腐的。那个给我妈。不够啊。啥不够啊？这个肉熟了，快点的，一会儿干巴了。拉这个
不下了又出去你看了。老叔你先吃我就上外边是下山。这肉熟了，弄完再这个肉都熟了啊，吃点料啊，你看。你不用管我，你们先坐那吃。干巴了，一会儿。整口，那你仨整口吧。真好。一正月哈，年前到现在多少天多了？少天了没看着我老叔了，没喝点了，是不是？我们你这玩爷意儿爷仨有2个月没一起喝。口胆。来，我家的饺子，要这么大块咋吃？哎呀妈，我老叔整这玩意儿，让妈妈能烤的。能吗？啥都能烤，没有不能烤的。那可不，啥都能炒，这样火急的。吃那石蛋吗？石蛋的高。嗯。炒鸭肉。这个不行，这个搁里再热乎热乎吧。凉了，凉了，是不是？你接着吧。咱刚吃那玩意儿，我不行。啥味没有？那我也能吃进去，我也吃了。这黑皮。啥味没有？那没啥隔路味儿。我也坐着吃，我妈人都吃完进屋了。来个啤酒吧。那一会儿来一瓶。这俩玩意儿烤干巴了，你们也不吃啊，小赵。我倒一个。这个牛肉怎么样？这个牛肉。这个。哟。没人动口呢，还没人动口。是牛肉吗？那个。是。烤了。就是腌的辣牛肉，我不吃牛肉。我老叔在那选干豆腐，大葱啊。这好菜儿。大豆腐吃了吗？你去呗。是不是辣的？是辣的，肯定是辣的。是吧？那搁那是辣椒面。啊？下回别买这个。不买这个不好吃啊。把牛肉要切成片儿。对，切成片儿。烤是煮啊，是咋的都有。哎，对，就切成薄片儿。这样吃。我尝尝这个牛肉。我尝尝。要尝尝，必须尝。这熟了，这个玩意儿熟掉了。好了。我吃一口试，它除了辣，没有牛肉味儿了。对呀。有料味。就是料味儿，料味儿太重哈。对呀。这个。还是吃原味儿的吧。挪冰箱，吃完饭了，把这原来这个旧冰箱挪一边儿去，我都把电拔下来了，然后待会儿不知道几点能送那个新冰箱，然后这个地方正好能搁下。这里还有东西呢，在这拔了电搁一宿都是也没有问题。哎，开了，一步一步挪吧。没有地方抠着冰箱。就先搁这嘎达，等明天把这东西掏出去了，然后冰箱再拿外头去。好，就搁这儿。